这一集会教大家如何画这样子简单的橱柜和这样子简单的化妆台。这个就是我打算画的衣橱跟梳妆台的大小。我们现在先画一片这样子的 M panel， 也就是衣橱旁边的那一片板，就像你看到的这样，点了过后拖下来过后再打上你要的数目。衣柜的深度都是2尺，所以我们用600，然后板的厚度是18，然后我们就用Push and Pull把它拉起来 ，Shortcut key 是 P， 可以上到天花板。在这个案例我放2850mm， 输入过按 Enter。然后我觉得的是最好是在每一个 item 做好过后，都把它变成一个 group， 所以当你在做其他东西的时候，就不会影响到它，工作会比较快一点。这边我们就用 Depth Measure 放一个100的高度，然后你的 mouse 在这个地方就有一个支撑点可以停。就这样子画一个长方形100的高度，然后再画多一片18mm的板在这一边。接下来就用Push and Pull把它拉出来，就形成一片底板。然后现在我们就要加它的出身。出身其实通常是这个样子的，一格一格的。但是由于现在我们画的时候是有门挡着的，看不到，所以我们就画一个4方形就可以了。在这里我们要打入我们要的宽度跟深度，然后一样再用Push and Pull把它拉上去。拉的时候把它往外面 scroll 多一点点，就会看到比较清楚。拉上来过后，把滑鼠停在侧板的这个地方，就会跟侧板一样高。在这边滑鼠左键点一下就设定好高度了。接下来出身的最顶端这边应该有一片板的，跟下面那一片板一样，从天花板下来量100，然后100的距离画出一片板，就像这样子。用 Rectangle 画一个4方形，然后过后输入你要的它的板的大小，这边我们用的是16×16。然后用Push and Pull把它拉过去，看起来又像是一片厨顶的板。OK， 好的，现在整个厨的形状其实已经成型了，我们只是要加上它的门，看起来就像是一个真正的厨了。但是在画门之前，我们要先加这一条线，这一条木条，就好像是一个假的门这样子，小小个假的门。因为如果门太过靠近墙壁的话，它是不能够开得到的，所以我们要加这条下去，然后门稍微向左边移一点点。通常我会放50。就是2寸左右，记得按照惯例把它变成一个 group， 然后之后你再调整它的时候就不会影响到其他的 group， 这样子画图比较有效率。这边我们看到我们把它拉过来过后安装上去过后，它是会连着下面的，所以我们稍微往上面移5个 mm， 这个时候我们看它上面跟下面都有一个小小的空位，这样子看起来就会比较逼真。然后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木条 copy 出一个门出来，滑鼠点选后按着 Alt 呢，然后往旁边拖拉，就会拖拉出一个一模一样的东西出来。然后我们点选3下就可以修改原本已经 group 起来了的东西。然后把剩下的位置除4个门平均分配，你就会知道你的门要多大了。在这边我之前已经算好了，所以直接就打下去了。跟刚才一样，你看它贴着侧板，所以我们往旁边移5mm， 然后再往上面移5mm。接下来下一步我们要做的东西就是复制这个门，简单的复制粘贴，也就是 Ctrl+C、Ctrl+V 就可以了。在每一个门之间都留5mm的位置，看起来就比较逼真。因为我的设计是4个一样的门，所以我就直接复制2个一样的门在这边。就如我们所见的，现在我们的厨已经做好了，下一个要画出来的就是那个梳妆台。这一集就先讲到这一边，梳妆台会在下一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订阅我来支持我。今天就讲这么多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